有两类客户我真的是不能够带。最近有一些朋友通过视频找到我，加了微信 Thanks for reaching out。 我觉得做视频最好的效果就是节省了我们的时间成本，因为在经济选择客户还是客户选择经济的过程中，最大最大的问题就是信任的关系，如何能够证明我们彼此可以信任。我希望能够通过视频让你全方位的了解我的做事风格和我的一些做事方法，那这样呢可以让我们大大的缩短了我们筛选的成本。我找到了一个最完美的角度，又可以看着娃，又可以录制视频内容。 Hi Zaki, say hi。 Oof。有两类客户我真的是不能够带。预买，我和我的团队，我们的购买流程当中，我们不接受任何客户，就是如果你选择同时和多个经纪来工作的话，我们不没有办法接待这样的客户，我们只对自己的签约客户负责任。要不要这么做，妈妈？哦，可以啊。那我的作业流程呢，通常是喜欢有第一个 appointment 的流程，在这个过程中呢，大家了解我是怎么工作的，同时我也想通过这个更多的交流来了解我的买家客户，我们是否匹配。那如果再有第二次看房的话，那我们一定会签订买家的购买协议。第二点就是关于想要租房子的，在处理租房的这个问题上，我们团队的操作流程，第一，我们一定要先看到客户的资料。那如果你说我不想发资料给你，我只是想先看房，那对不起，这样的朋友我们没有办法帮到你，因为租和买是特别不一样的流程。那么租客的背景信息对于能否租到、能否拿到是至关重要的，所以我们需要有十足的信心来代理我们的这个租客哈、租客的客户。所以我们第一首先要知道这个租客的背景，因为在这个过程中之前也发生过很多这样的故事，比如说有一个很好的租客，但是呢他直到给我们信用报告的时候，他才发现他的信用报告上有一段是需要去处理和解释的经历这个严重影响了他租房的成功率。可以说他这段经历如果没有被处理的话，是没有人会租房给他，可是他直到提资料之前，他都信心满满的认为自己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背景。所以这种情况呢特别多的出现，节省客户的时间成本，也节省我们的时间成本。我们要第一时间看到客户的这个大致的资料，雇主信啦、收入证明啦，还有你全权的信。希望大家在买卖的流程当中 Daddy is here. What to say? Happy buying. And you're recording? I am recording. Hi. You say hi, mommy. Hi, mommy. Can I have a kiss? Can I have a kiss? All sand.这一栋物业前两天刚刚放出来，四个卧房，四个洗手间，叫价170万。这一排房子它背后刚好就是 Stonehaven Elementary School， 但是朝南的院子采光应该不错。这个小区整个非常的安静，你走路的时候听到鸟语花香啊，非常非常的舒服。然后小区里面呢，大家也都非常的邻里之间也非常的友好。除了这个区域以外， New Market 另外一个比较新的区就是在 Upper Canada 对面 Glenway Estate 那一侧。如果你对多伦多北部社区的房产买卖有任何问题，欢迎第一时间联系 Annie 哦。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